1月24日上午，北京市卫生健康委发布发热咳嗽患者就诊指引。卫生健康部门提醒，2019新型冠状病毒目前主要通过呼吸道传播，如咳嗽、打喷嚏等飞沫传播，但也可通过近距离密切接触传播。如果出现发热、咳嗽、咽痛等症状，建议按照如下流程先自我评估，决定是否再去医院。评估病情：一、体温不超过38摄氏度，并且没有明显的气短、憋喘等症状；二、年龄在60岁以下或5岁以上；三、不属于孕妇、慢性病患者或肥胖者。如果属于以上情况，建议先在家休息和观察，在家期间请多喝水，可以服用一些减轻症状的感冒药，同时采取戴口罩、勤洗手、房间勤通风等措施，做好个人和家人防护。如果有以下情况，建议及时就诊：一、在家观察休息后1到2天，病情无好转；二、近期近距离接触过有发热咳嗽症状的患者，或去过有人群密集的场所；三、老年人、孕妇、肥胖以及有慢性肺部疾病、心血管疾病、肝、肾脏等基础性疾病和免疫功能低下的人员，前往医院途中应佩戴口罩，注意咳嗽礼仪和呼吸卫生。咳嗽、打喷嚏不要用手捂口鼻，要用纸巾或肘部遮挡。更多资讯尽在北京头条 App。